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今次我哋會教大家點樣更換 PS5 嘅網絡連接器，並且用金屬液體提升散熱效能，確保你嘅遊戲體驗更加暢順。首先，準備好工具，包括螺絲刀、金屬液體散熱膏、清潔布等。第一步，首先要斷開 PS5 嘅電源同埋所有連接嘅線，確保你嘅工作環境乾淨整齊，避免靜電損壞內部元件。第二步，使用螺絲刀拆開 PS5 嘅外殼，小心地將所有螺絲放好，避免遺失。當外殼拆開後，你會見到內部嘅電路板。第三步，尋找網絡連接器所在位置，通常係靠近主板嘅位置。小心拆除舊嘅連接器，並檢查插槽有冇損壞。如果你唔確定自己嘅能力，隨時可以聯絡我哋進行免費診斷。第四步，將新嘅網絡連接器安裝上去，確保插緊。安裝完之後，檢查所有連接是否穩固。第五步，準備金屬液體散熱膏，將少量散熱膏均勻塗抹在 CPU 和散熱器之間，這樣可以有效提高散熱效果，防止過熱。第六步，重新組裝 PS5，將外殼固定好，確保所有螺絲都緊固。最後，接駁電源及其他線路，開機測試。如果一切正常，你就成功更換了網絡連接器，並且提升了散熱效能。如果你在過程中遇到問題，歡迎隨時聯絡我哋提供上門取件送件服務，維修前報價，確保你無後顧之憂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